近日，高以翔女友 Bella 罕见在社交网站有了动态，她点赞了闺蜜的社交网站动态。 Bella 好友晒出合影并配文，怀念我们在洛杉矶聚在一起的日子，想念在一起的美好时光。是的，我们这个闺蜜团名字叫桃，摄影 Bella。 照片看起来应该不是近期拍摄，这位好友的社交网站上还有很多与 Bella 的合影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